传统大型屋苑及半新盘都出现低租个案。甲利州海怡半岛一个实用面积约527方尺单位，减至每月 1.5 万元租出，尺租约 28.5 元，属近期低位。中原卢镜豪表示，临近12月向来是租市淡季，个别业主愿以低价出租单位，以免长期丢空。屋苑31座中高层 D 室，原先叫 1.7 万元放盘，其后减租2000元租出。据了解，上述项目在刚过去的暑假期间，平均实用尺租普遍已贴近40元，一段长时间未录得低于30元的成租个案。另外，香港置业薛春华指，大角咀 I Home 高层 B 室，两房间隔，实用面积约457方尺，望楼景，以约 1.78 万元放租后，吸引区内客洽询，以价后减价至约 1.65 万元租出，尺租约 36.1 元，低市价近 10%。 资料显示，业主于2010年8月以约360万元购入上述单位。不过，受惠屯马线全线通车的土瓜湾，区内个别半新盘租金则企稳。该行宋国权透露，盈丰本月至今暂录约3宗租赁成交，较上月同期约2宗增加1宗，当中高层 C 室一房单位，向东南望海景，实用面积约276方尺，业主以约 1.5 万元放租一星期，获外区客议价后，减价至约 1.43 万元租出，属市价，尺租约 51.8 元。